什么电视剧一换，第二部一换人了，就感觉可别扭了，就像那个《还珠格格》似的，一换人就不是那样的了。我喜欢赵，他叫赵丽颖，是不是？我喜欢赵丽颖，老稀罕他。勇哥想念我的夸张了，是我都两天了，你是该想我了。今天不适合伸胳膊，一伸胳膊就露肉了。感谢这位叔，谢谢。老大，你站起来看看。不站，没有纸光，不能站。糖啊！我又没打你。谢谢我说的气球，我估计等明天咱们就可以开箱了，开箱就不抢了。来生月色一朵莲，谢谢执着哥的棒棒糖，有气球就有气球，为了开个箱子我容易吗？谢谢执着哥哥，谢谢。欢迎花海哥哥。许多年以后，我今天赵丽颖没有许我又不喜欢她，我又不喜欢她的胸，我是女的，你们男的能不能不要这样矜持一点？不、哦，感谢瑞叔生猴了。厉害吧，你说这猴一窝一窝的，那你喜欢谁呀、啊、我就喜欢赵丽颖。你猜男演员我喜欢谁？不是那种喜欢，就是欣赏和那种喜欢，就是喜欢看他电视剧。好学，我听到了笑就进来了。我好像跟你说过，你才喜欢潘长江呢。但是他那个小的时候挺喜欢他的，唱那个就是唱那个，我是说那个心里的那个喜欢，并不是那种爱，但是也不是说排斥的那种，你们懂不懂得？不喜欢郭富城，不是。我跟你们说过，我不喜欢胡歌，瘦杠杠的。我也不喜欢小沈阳。但是他们的小品，他们的作品什么我都喜欢，我就说就是心里的那个向往的那个人。不要说我喜欢刘欢老师，我很尊敬他，好不好？郭德纲，我喜欢看他的小品，但是我不是我心里的那个男神。我以前喜欢刘德华，现在又改了。肥猫是谁呀、啊？是不是挺胖的？宋小宝，你可拉倒吧，太黑了，影响下一代。
妹演的小品可逗了，玫瑰看了都能笑出眼泪了。我喜欢他姓孙，我喜欢的类型哈，不一定说是要处对象那种，就是心里想的那个类型是比较欣赏的。我喜欢孙红雷，就每个人喜欢的不一样，男的我喜欢孙红雷，女的我喜欢张丽。什么中年妇女，什么呀，会不会欣赏男人不要丑好不好看，品味。我喜欢大叔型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孙红雷是小眼睛，嗯，小眼睛。我是看什么电视剧开始喜欢他的呢？我也忘了，到时候我给你找一找。他姓孙名红雷。是征服吗？就是特别特别特别帅，嗯，老有范儿了。潜伏，嗯，就大概那个意思吧。因为我看的那个电视剧都基本上这个类型的比较多，就是那种飘飘。对，他演过《半路夫妻》，我也有偶像啊。孙红雷是哈尔滨的，周润发，我小时候喜欢，小时候心中的偶像。谢谢 H 哥还有二龙哥，完了他演那个赌神特别帅。为什么？我以前喜欢刘德华呀，还有。孙红不是那个叫啥了，刚说完叫什么了，对，周润发。现在不喜欢了，现在有新喜欢的人啊。他们岁数大了，那小时候那个时候看的话不就挺年轻的嘛，有性欢。没有，我多少年了，一直这个情有独钟那个什么，我还是喜欢菲儿，起码可以聊上两句。什么意思？丫头。扯淡都能扯。不是太花心了，那个时候他们演的电视剧我非常喜欢，后来他们演的别的电视剧了我就不喜欢了。那个是看电视剧，我基本上喜欢的人都是因为电视剧的人物才喜欢的，你们是不？你三心二意，我就喜欢小胖胖。不是，因为那个时候电视剧他拍的都是正能量的，根本就没有那些就战士的，你们懂得。后期拍电视剧就变味儿了。不懂。不是啊，就是，可能喜欢的时候就是不一样，就是因为某一个电视剧的时候你会喜欢里边的男演员，等因为那个电视剧他又再换一个，他不是你心中那个人物了，示范一下。这玩意儿咋示范？就我喜欢他拍当兵的时候，就是
很正规的那种电视剧，我喜欢的。孙红雷那个就不一样了，孙红雷基本上他，我印象最深的可能就是半路夫妻，虽然说有夫妻的这个情感剧场，但是从来不出格那个电视剧。当红明星那有机会可以聊两句。你喜欢王宝强吗？没想过，我看过他那个照，我叫那个叫啥了？那个他就当狙击手那个叫啥的，我喜欢看那个。孙红雷满脸疙瘩，我不知道啊，但是我看都没有啊。但是就我没有一个喜欢的，就是饭都不吃什么样的。顺溜，对，好像是，就是反正狙击手那个，我爱看那个。你看我看的电视剧，我估计你们大概能推算出我喜欢什么类型的。现在的片儿我很少看。我的兄弟叫顺溜，对对对，就那个。感谢那个人文书之主，还 Q 哥、吴昕哥，还有 H 哥呀，还有二龙哥，谢谢心碎哥哥。你喜欢飞勇哥吗？我都不知道他长啥样。我不能说喜欢飞勇哥，但是我觉得飞勇哥人挺好的，也属于大叔类型。丫头胳膊肘向下拐，乘风破浪看吗？没有，我喜欢看战狼还有潜伏，就这个类型的电视剧。以后飞儿红了当大明星了，当大红了当大明用了星了。你说啥呢？我不看鬼片和那个爱情片，我愿意看那个穿越片和那个就是像战俘那种，还有楚乔传这类型的。科幻片是啥片啊？穿越不是爱情片吗？它不是那种都市那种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现代版的都市情感剧场那种，不喜欢看那，我喜欢看古代片，你听明白了吧？像看我愿意看什么钟爱六主了，狄仁杰了，这个类型的。楚乔传，还有那个就是那个就唱那个一部惊魂，不是一部什么惊心，这那个叫啥了，我咋忘了呢，就基本上大概那类型的。对，步步惊心。雍正王朝看的我是半拉科技，我关了视频跟你们聊吧，一会儿说啥都有了，好不好？这姑娘的智商，我还可以好好坐着，哎，我这个腰板我还能这样放松点跟你们聊，要不还得那个什么。菲儿有个让我参加活动充钱，是不是假的？那是骗子，哥哥千万不要相信。YY没有任何充钱的活动，什么什么活动他都是你不用什么都不用干，他们那都是 YY 通知你的，根本就不会是私聊，他会给你蹦出了个弹窗什么的，
的那种的，或者你自己去找，他绝对不是私聊，主动加你好友的私聊的，冒充菲尔的，冒充官方的，全他妈是骗子。因为啥？现实生活中不好混，现在网络科技这么发达，他们也来到啊，像我们主播开直播，他们在现实生活中也不好过，所以说来到 YY 跟我们一起抢饭吃，而我们是光明正大的骗。菲儿，刚才听不到你说我是大叔，那以后叫你丫头行不？别的我都已经出了好几个爹了。和尚爹、夏天爹、蓝天爹，谢谢一飞冲天哥，还有不那个啥了，都是叔叔级的。一到什么年节、年过年过节了，我上去就冰棒一顿磕。不老顽童，人为叔也。唠嗑费劲啊，还好。厉害了，我的哥，永弟。厉害了，我的光。厉害了，我的哥。最后一首歌结束咱们今天的直播。这个世界变化快，幸福太突然。
史通知的宝宝可以点点菲儿的直播室通知，谢谢微尘哥哥，谢谢大家做的战役任务。心力憔悴，赚钱辛苦活得好累，谁说男人不容易伤悲，再坚强的男人也可贼，为了人家不后悔，努力去追，再不再累都无所谓。你说爷们儿别受累，爷们儿不后悔，爷们儿就该雄起一片天。你说爷们儿别受累，放下压力大步走向前，你是爷们儿别受累，流血不流泪，生活就是酸甜苦辣咸，你是爷们儿别受累，执着最珍贵，双手撑起美好的明天。感谢开哥，谢谢啊，感谢收看条线的永叔，谢永叔。向前，你是爷们儿别受累，流
哥他还说，主要他是想帮文姐一把，说那个文姐，你说起码我在下边硬撑着不好看。不说了，羡慕傻哥。不要急，羡慕傻哥。
只是为了衬托一下，这样是你们懂的。不叫啊，歌的名字叫私聊，刚看见私聊啊，但他们要不吱声的话，我都不知道你给我发聊天了，我都没有看他们给我发的聊天，好几个给我发聊天的，包括我们家学瑞给我发，我都没看着。哎，大哥说的，帮你圈一波，我说好嘛，别整出误会了，他没事儿，你这他俩干有啥意思？咱凑凑去都。你这热闹凑的可激情了，之前的时候我们抢那个头条。等着明天咱收欠条啊，就是等哪天他那个准备好了朝咱要欠条来了，完了咱一击哈，赢了他就拿走一个，不赢他再添一个，没毛病。下播还有飞机手势呗，欢迎太子。那个完了之后，我这不寻思那个想当时那个当时那个没寻思想那个演个书什么的，就寻思连个麦俩人对话，没想到完了摩擦又出现了一种乱斗吧，完了就是我又特别侥幸的赢了之后吧，他非得跟我玩扑克吧，说的那个赢了就抹平了哈，完了之后他又添一个，就是一个乱斗挣俩欠条。吃饭时间到了。哎呀，下播，你们能不这样？我要不睡不着的。借你一年的情书词典，我也深深知道我已经爱上你。撞了吗？撞了。期待和你揭开那爱情的神秘，不知等待何时能和你在一起。在那个巷子夜里，梦的全是你，和你相偎相依是那么的甜蜜。每每醒来以后，身边却没有你。是狼哥，再猜你干啥去了？啊？开心不丫头，开心，刺激的开心，我估计又要失眠了。现在欠账的是大爷，没事的，是不是那个想赖账啊？
爱的你到底在哪里？我爱着你，宠着你，我深爱了你。这可不好，有明天的。谢谢谢谢，再次感谢几位哥哥还有叔叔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哎，我才发现，恨天哥你的手护掉了，没错，是这个情况。飞儿有呀，飞儿我牙齿，我牙齿长得不齐，谢谢呀。明天我休息不开，你不要朝我来要价嘞。周一结战，周天儿免战牌儿，不战。又一个猴，好吧，那我这回休息了，丫头真该减肥了，我这衣服太破了，谢谢谢谢。